今儿啊，给您来一个会跳舞的香肠炒饭，里边啊全是秘密，您呀就瞧好吧。第一步，香肠蒸熟切丁儿；第二步，鸡蛋加水淀粉打散，大火凉油炒成米粒状；第三步，起锅烧油，入香肠炒出香味儿，下入冬笋、胡萝卜和豌豆，翻炒均匀。第四步，入米饭，点酱油，加盖焖至30秒，热气催散炒均匀，下入盐味、胡椒粉，翩翩起舞入蛋花，最后葱末倒炝锅，起锅装盘，齐活了你内。这样一盘色香味形气质养意境俱佳的香肠炒饭，您会了吗？我呀，先来一口啦。